这边沟通一下。哎，派神啊，我要鸿蒙姐哦，阿玲在这里先哈。对，赛米已经好了。露露，你刚刚去沟通吗？我刚刚我以为我沟通了，但其实没有，我在沟通一下。哎，拍谁啊？拍谁哦？我你家在龙岩啦，哎，彤彤啊，您各位看谁先啊？好。这一组他们忙到我真的不忍心跟他们讲话。他们跟我们聊，没关系。可以啊，可以跟我聊。真的吗？你都不找我聊天。我刚刚跟你聊了，你没有理我啊？是吗？对啊。火烧的一面，火烧的一面，来自阿哈饭店。见好就收，他说火要够大。那恭喜你们的魂魄已经回来了，彤彤跟君威，你们俩还好吗？OK， 很好。OK OK， 有回来吗？好，你好，彤彤。OK， 还在累。好，那我们就先请两位介绍一下你们的料理。哎，我们这次做……哎，我回来哈。你做什么？你我做虾枣跟鲟丸的拼盘。哦，好。对。会放入一点面粉跟地瓜粉，来去让它做一个粘黏的动作之后，我们会把它倒进。现在讲循环，讲错了，讲错了。我未来问。那时候我就直接跟他说，我说，哎，你是不是也写不想跟我合作？我说，不然我们怎么会排在一起？哎，你为什么不想跟我合作？你先讲完。我已经跟你讲过了，你要跟他们讲啊。我讲，我就跟他说，因为我觉得他很厉害，然后可是看起来又很骄傲。后来我发现他是一个很可爱的男生，外表强悍，内心温柔。可爱。你这样吗？是啊。征婚当日是不是？